巧虎侦探社。巧虎，你看呐！出什么事了，陶乐比？巧虎，我在门口捡到一只小猫。什么？小猫？有人把小猫忘记在侦探社门口了？喂，你好，这里是巧虎侦探社。您好，你是巧虎吗？是的，我是巧虎，请问你是谁？我是于振云，你看到我的小猫了吗？我刚才把它弄丢了。哦，看到了，在侦探社的门口呢。陶乐比已经把它抱回来了。谢谢你们，巧虎。其实我有个关于猫咪的问题想问你们。哦，是什么问题呢？巧虎侦探社一定帮你找到答案。为什么爸爸每天都刮胡子，小猫咪就不刮胡子了呢？小猫当然不能刮胡子啦，因为小猫的胡子可是有着非常重要的作用哦。什么作用啊？是啊，巧虎，为什么小猫不能刮胡子呢？这个嘛，猫咪的胡子有什么作用 ？A. 测量距离 B. 假装老虎。喵。身为巧虎侦探社的探员喵，今天我背负着帮小朋友们解决问题，来完成巧虎侦探社的艰巨任务喵。那么今天的问题就是，猫的胡子为什么不能剪呢？喵。听说是测洞口的距离吧，如果剪掉的话没办法测了。因为它的胡须是用来测量那个老鼠的洞口。老虎有胡子，所以猫也有胡子。喵。关于猫为什么不能剪胡子呢？今天我找到了一位养猫的专家，我们来问问他是怎么说的吧。专家你好，我想问一下，就是这个猫啊，它为什么不能剪胡子呢？因为胡子是猫的一把尺，它是通过胡须来测量这个洞的距离、大小，它能不能通过。如果把胡子剪掉的话，那它就不能测量这个距离的话，它会容易受伤。口说无凭，要知道我放大镜哥哥可是一个实践家，我们来做一个实验。你们看，这里呢有3块板，板上面有3个不同大小的圈，我就要让这个猫通过它们的胡子来测量一下，是否能够通过这个圈。来吧，实验开始喽！这位就是今天参加实验的助手小王子。让你们见识一下我胡子的厉害。我用胡子来量一下，这个洞好大，能通过。这个也很轻松。这个洞貌似有点小。不行，猫咪的胡子果然可以测量洞的大小呢，实验成功。那我再问一下，就它除了测量这个是一把尺的功能之外，它还有其他什么功能吗？它还有触觉，它会感觉到它那个空气中有震动，它就会提高它的警觉，就像那个警报一样的。然后它还能感觉到那个各种空气中的湿度啊，它就会知道啊要下雨了怎么。没想到猫咪的胡子对猫咪来说这么重要，那我们的小朋友们一定要保护好我们的小猫咪哦。猫咪的胡子有什么作用？答案是 A. 测量距离。哇，原来胡子是猫咪的生存工具啊！所以小朋友们要好好的保护猫咪和它的胡子哦。胡子对猫咪来说是非常重要的生存工具哦。是啊，我们要爱护动物，任务完成啦！哦耶！